要下来，好不好？考虑个几天啦、啊。远景好说歹说，民众才终于开始相信自己似乎落入诈骗集团陷阱。OK， 这个不去了，他不去，那你还要去吗？警方苦口婆心，就是希望他们不要坐上飞机。一群人在桃园机场大厅大包小包停着行李，后来全都被带进警局。原来他们在网络上看到征才广告，对方说要征电脑工程师，月薪高达100,000元，还免经历、免学历、包办食宿、机票，送你去泰国工作。被害人信以为真，完全没发现已经中了诈骗集团圈套。成功与航空警察局合作，拦阻国人杨楠等6人出境，并说明此为诈骗出国手法。警方提醒，类似的诈骗手法层出不穷，看到高薪、出国等关键字，千万不要轻易相信，否则出国梦恐怕只会变成一场噩梦。华视新闻黄片陈建安新北报道。想要获取更多新闻资讯，想要看到出国最新的动态，赶快订阅华视 YouTube 频道。